大家好，我是鲁夫。今天呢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台湾交通的看法。这个交通呢，最主要指的是马路上面的交通。因为今天我上班，然后把车停好之后，就发现我们学校外面的忠孝路很繁华的然后很不幸发生了车祸，就是一个机车就撞到前面的那个出租车，不过还好人没事了。然后呢，他们就下车来处理，看到有警察，整个都是没有吵没有闹啦，跟我在台湾看到很多碰撞都是一样的，人都是很文明。但是我必须要讲的一点就是，因为我从大陆过来嘛，在我们广州的话呢是没有机车的，在台湾看到哇这么多机车，那开的时候我都会很小心啊，很怕会碰到他们。就是我觉得台湾的私家车上班族开车就开的就很像鱼一样。是，但是那个机车呢，就像更小的鱼，更加是，你开的真的会胆战心惊啦。对于台湾交通灯的设计跟大陆也会很不同，很多时候看到，行人能够过，但是旁边的车也能够转过来，就很容易会碰到。最后我想明白了，就是台湾的这种交通灯的设计，完全是建立在人与人之间的信任之上。你的行人走，你车要礼让，行人他就是要信任这个开车的司机，相信他们不要撞过去。在大陆呢就不是，它是很清晰的，绿灯开，你的人就可以走，车不能走。它是用很明显的灯的设计，就让你们这样子去过，就不会像台湾完全是基于人的信任啦。那也不能够说这个好跟不好，因为不同地方有不同的文化。在我们那边可能人不信任人，你就必须要用这样交通号志，很斩钉截铁的告诉你，只能够人走，车不能走。那一开始来到还是很不习惯，但后来想想，就是必须学会在文明的社会，人与人之间有信任的基础之上建立起来的交通规则，你要去适应它。但是真的每次看到这么多的机车，很容易就会碰到，真的就是感到很心痛，希望以后不要有这些事情。我也想起来，在英国的时候，他也是只要求车会让人，人是第一优先，也是基于人与人之间的一个信任来做的。这就是我的一些感触，就是有车祸也不会大吵大闹，但真的台湾机车很多，经常会看到机车跟小车碰到，希望他们都没有事情。为什么广州是没有机车？其实本来是有的，到了1997年的时候就开始把它禁掉。那为什么要禁呢？就是当时在90年代的时候，经济没有很好，有很多跟机车相关的一些犯罪。比方说，我姨妈就曾经试过，她上夜班了，她大概是晚上12点下班了之后，骑自行车回家，路上没有什么人，后面一个机车就拿个砖头敲她脑袋，就这样子就把她的包抢走了。这在90年代那个时候是很恐怖的，拿砖头去敲，会把人敲死，你知道吗？在广州呢，1997年就开始把它禁掉，这就是大陆政府做事的方法。他做什么事情都是禁，禁对他来讲是最方便，他不用设计特别的规则，反正不好我就把它禁掉。所以呢，我们广州已经没有机车很久，但现在因为经济也越来越不好，有很多人就骑电动机车，他们的驱动就是靠电池、靠电机，也是会有很多的问题。很多电动机车逆行，或者在人行道上面去行，也是很危险的。但现在可能要禁也很难禁止的，因为实在是经济很不好，也不可能让全部的人去买小车，你又不放开那个机车，就全部人用电动车。我们叫做电动车，并不是像特斯拉的那一种，它只是专指电动的脚踏车啊。很多人用它去送外卖、送小孩子上学啊，但是又有另外一个问题，因为它做的很便宜，大概就是2、3千人民币，相当于1.5万台币左右就会有。你们现在的汽车起码要5、6万嘛，它的价格只是你们1/3、1/4，它做的很烂，特别是它用的电池，经常会有一些充电的时候火灾，有很多这样子很恐怖的事情。后来又出了一条规定，就是这些电动车不能够带上你的家里充电，也不能够进那个电梯，就怕它突然间着火，整栋楼烧起来，有很多这样子的事情，只能够专门停放在一个地方。然后呢，很多人就把电池自己带上家充电，但是最危险是电池做得很烂，经常会出事故。但没办法，就这样子，便宜没好货，但是经济不好，你也必须要接受这样一个事情。所以未来这几年，又或者10几年，我觉得大陆电动车的电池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这就是大陆的现状了。把机车禁掉，其实从我角度上面来讲，
机车比那些电动车要更加的安全，技术也更加成熟。但是呢，把它禁了快有20年了，现在没办法，又让人家去用电动车，就是整个政策没有很好的延续性，随便想砍就砍。这个政府拥有无限权力，就这样子。曾经在红绿灯的时候，你必须要停下来，把车推过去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就是跟自行车一样嘛。其实也是很不可行的。你这样，他为什么还要骑电动车呢？对不对？还不如骑脚踏车。再讲到脚踏车，就是我在英国的时候，发现英国人很热爱健身，很多人就算有小车，但是他们都是骑自行车去上班。像我在那边的老师，他有车，但是他上班就骑自行车，他家到学校有30-40公里，每天就这样子骑。他们是真的很有健身的习惯，这就是一些文化上面的差别了。中国曾经是自行车最大的国家，每个人上班都骑自行车。后来经济发展了到机车，但机车被禁了，现在慢慢又变成了电动车，骑自行车的人已经很少了。曾经前几年有共享单车，后来做得不好又不了了之，这个之前我们聊过就不聊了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啊！真的，请神保守台湾的交通，这些开机车的，祝愿他们都有平安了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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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下，这很漂亮耶。好，谢谢。我说的是景色啊。都被我先生说很漂亮。我说的是景色。景色很漂亮，景色很美。然后来介绍一下鲁夫手上的机器到底是什么呢？这个奥林巴斯啊。为什么会想要买这个 EP7 呢？因为它很小，就想着经常可以带出去，然后它镜头也很小，我可以让你们看一下。这颗镜头，哇哦，等效焦段就是80到300。你想一想，这么小的就到300，300你就可以去拍鸟。哦，就如果是我之前尼康的全幅300的话，起码这么大。又大又重，起码要500多克，这个只是190克，就可以拿它去拍鸟。然后这么小的就随便出去拍，都很开心。它又长得那么漂亮，像我老婆一样。现在你看一下，这么小就可以去拍鸟，好长哦，很短了。啊，这样还很短哦。对于拍鸟来讲，这是很小的东西。平常人家拍鸟的，哇，1-2公斤的好不好？现在整个东西才600克不到，那就是你带着它周围走，你都很爽。像这样的一个镜头，你猜多少钱？光镜头吗？对，大概9000。不用，一半。真假？对，怎么可能？4-5千，对啊。它本身的机器呢？再配上刚才的饼干镜，29000。那算便宜耶，比起你之前的那个。我原来那个是全幅啊，很大很贵啊。它整套东西都是很便宜又轻，但不好处就是你的光线不够的话，它拍起来就很难。日光机，日光机场，日光机场啊！我唱的话应该不会触犯到版权。剪一段日光，哒哒哒哒哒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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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爱你一场。太小了。哦耶！然后它好的镜头对比起全幅机来讲，它因为小，它也是会比较便宜。这真的是属于很随身，你愿意拿出去，你就不是拿去干活，你纯粹是走啊、随身记录啊、生活拍照啊，真的是很爽。这么小，对不对？又漂亮。哎，我想象我老了之后，就可能也跟那个 iPad 差不多。就在这里做一下。你看这个是什么？这什么？果子类？桑葚吗？对，桑葚。桑葚树吗？你看这满地。是的。